Hello，大家好。之前有位粉丝朋友让我介绍台湾的电影院，今天恰逢《奇异博士2》上映，所以本周的主题就是电影跟美食。台湾电影有分级制度，依照电影内容分为4级，每一级规定好允许面对的群众。像我今天看的《奇异博士2》属于辅导12岁级，意思是未满12岁不能观赏。网上还有辅导15岁跟18岁的限制级。所以在台湾庆祝成年生日的那一天，你除了可以喝酒，还能跑去看限制级的电影。我就记得我18岁的那一天看了，我看的是早场电影，票价230元，其他时段是290元。我有印象以来是几年前台湾电影就要200元以上。现在虽然有线上订票取票的系统，但是大部分台湾人习惯现场排队买票。影院的工作人员不少，也出示接种疫苗的统计数字。上招聘网站查一下薪水，在电影院上班，月薪大概在 27K 到 32K， 时薪大约是168到172元，基本上跟茶饮店的薪水差不多。在台湾看电影要注意一件事，观影过程不要拿起手机拍照，拍一张电影画面都不行，这是违反规定的行为。现在影院设计比较人性化，前排座位在我膝盖位置左右，不太会挡到观影视线。我经常一个人来看电影，我喜欢坐最后一排，不会被踢椅背，也不会有人说话打扰。后来朋友跟我说，你这样不好，因为你会打扰到别人。看电影不能吃味道强烈的食物，比如鸡排、臭豆腐、榴莲，也不能吃会发出声音的瓜子或花生，这是观影的基本素质。我有一次中午看电影，有一对情侣吃着鸡排，整间戏院都是香味。吃鸡排也就算了，还2个人吃1块，就很想去问候他们，这样的鸡排哪里有？等一下我也要买。2小时的电影跟彩蛋看完，午餐就近在商场解决。今天我吃的是这一家专卖泰式面食的连锁餐厅。前菜先尝尝他家的招牌泰式虾酱薯条，虾酱跟薯条搭配，乍听之下有点奇怪，但是一吃惊为天人。虾酱独特的香气把薯条本身酥脆又绵密的口感提升好几个档次。在我吃过的薯条当中，这个能够排入前5名。主餐我点泰式猪肉船面，船面是一种源自泰国水上市场的传统小吃，在台湾已经改良过，汤底没有腥味，分量从小吃变成正餐。黑色的汤底是用猪骨汤加入南姜、香茅、柠檬草去熬制出来，第一口就能尝出浓浓的泰式料理风情，酸的过瘾，辣的开胃。如果觉得不够，还能再要点醋泡辣椒，依照个人喜好添加。上面这一大片是猪皮，把它浸泡在汤里，一会就能吃到半酥脆半湿润的口感。这样的炸猪皮味道十分特别。这个是猪肉丸子，咬起来很有嚼劲。梅花肉切成薄片，浸泡汤之后再吃，更有层次感。主食是河粉，口感很 Q 弹，一口汤一口面，简单的食物味道却很出彩。整碗吃完非常过瘾，觉得我还可以再吃1碗。这2年因为疫情关系，大家无法出去旅游，偶尔吃些异国料理，让味蕾尝些新鲜，心情也会变好。